China's mega-city Shanghai is restoring normal life from Wednesday. In its bustling financial zone of Lujiazui, banks and financial institutions have resumed offline operation. 我今天主要是到那个企业柜台来拿取下回单和封闭期间的一个对账单，感觉办理的还是一切比较顺利。今天呢，公司安排的是50%的员工到岗，然后从6月6号开始才会安排100%全员复工。那今天早上呢，其实看到大家还是非常期待能够快速的返回到自己的工作岗位上来。然后早上大家都早早的来到了职场，开始对自己的桌面做深度的清洁甚至有很多员工呢都开始拍照来记录这美好的一刻。大家呢还是以这个饱满的热情来迎接返工的第一天的。前几天我们上海市政府专门推出了加快经济恢复的50条措施，很多也跟我们的这个金融服务有关，比如说其中的稳外资，还有稳外贸，以及支持广大中小企业。所以呢，我们渣打银行一定要发挥我们这方面的专长跨境贸易中小企业融资服务还有这个供应链金融服务等等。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帮助我们的广大企业尽快的复工复产。运营这场。